lòng trong điểm Nam Mô Tassa Sa Tao. 1, 2. Buddhang Saranang Gacchami, Dhammang Saranang Gacchami, Sanghang Saranang Gacchami, Dutiyampi Buddhang Saranang Gacchami, Dutiyampi Dhammang Saranang Gacchami, Dutiyampi Sanghang Saranang Gacchami, Tatiyampi Buddhang Saranang Gacchami, Tatiyampi Dhammang Saranang Gacchami, Tatiyampi Sanghang Saranang Gacchami. Leo lưu lặng siêu bê cái tọa chậm chậm thằng liệm, leo bộ siêu bê cái liệm chế gõ cái. Panatipata Veramani Sikkhapadang Samadhiyami. Adinadana Veramani Sikkhapadang Samadhiyami. Kamesu Miccachara Veramani Sikkhapadang Samadhiyami. Musawada Veramani Sikkhapadang Samadhiyami. Surameraya Macca Pamadatana Veramani Sikkhapadang Samadhiyami. Imani Pancha Sikkhapadani Samadhiyami. Sadhu. Cha dự qua về con ế kênh si kiều na sen bi kiều kênh. Chỉ kiều kênh là si con lô kỳ cho quý nào người chỉ chạy liao. Tại vì lúc lắng là si gạo kiều khi chỉ kiều kênh thảo cả bối lưỡi chạy bệnh tệ. Anh cha ở chỉ lệ lắng bối lại chỉ sen con cả bối lại ít thành chào chút khó hay. Chỉ kiều kênh cha tòa tí Bắc Chuan north of India, lộ lại cao cả Sri Lanka, and hút cháu ấy sĩ từ sĩ công tòa tí chứ lê xê cài chăm xa hút lý khuy xê can bà lúc gõ bạc ní lý khuy xê can gõ bạc ní léo ảo tòa tí Bắc Tỉnh ấy biết qua chứ lê Indus River tòa tí xa Punjab ấy so chạy chăm bệnh ấy kênh coast is still chênh khí kênh and chứ lê chênh khí kênh họ chứ lê ý kiểu cho North West India North West chế Bắc Sai bệnh ấy vì chăm bệnh ấy chứ lê kênh cha是巴黎推出来推出来了伊朗Sri Lanka thành được chứ lê kênh and even lần chứ lê đại sinh嘅人，伊人本無談就出條經 ，and even 這裡密宗本無談就這經，格達這裡 Theravada 或這裡南傳嘅經，把你只談就這裡經 ，and 這裡最條就是耶穌本也未出世 ，and 這裡經是真正完全。So much so that 咱嘅這裡叫做 Buddha Ghosa，Buddha Ghosa 有寫一本冊叫做清淨道論，清淨道論的 past purity hút cháu ấy chăm xa cho nên Buddha Ghosa dùng chiếc bún chè lại tao khả chiêu xia cho nên cho
真正斗论，所以这个册啊，会使讲啊，真正伊个经啊是真正圆满 ，completely 啊，正不带画出来伫遐边啊，伫好像不带假是路，甲了大伫遐边出来。and 伫讲这条经的时啊，大伫遐边印度在北边的位，有了这个经啊。是唔知住安怎啊？就无点去摕把手这个摕这个经，好去伫这个斯里兰卡迄边，在斯里兰卡迄边啊，逐位要谈要讨这个经无谈讨，而伊人佫就要去斯里兰卡啊，去讨这条经出来，而住谈这个经就是讲啊，Burma 甲这个闪地叫做 Thailand。伊人睇这个经啊，咧伊人就是翻译收起来 ，in the Pali form， 就巴利话。and 巴利位个咧就睇到这经啊，巴利就读落去啊，伊人巴利就知讲，这个是正不达讲出来的经。所以这个若是到底要算啊，这北传落来的经啊，是个这条经了。有了这北传落来的这南传的位，有了这个位啊，要找8本册无了，北传的经佛教的是拢总有占卜了，所以这个就是正不大的假释出来。所以今日我要讲这了，就是叫做这拿性比较经，这个经是啥物啊？是一个王甲一个。回向，这个回向生了4个罗汉，这个王是一个正 Greek 的王来 ，Greek 的王啊，伊真正伊的佛理真正深，但伊无明白真正济项，伊无明白真正济项，伊直直问这个人，问甲人袂晓答应伊，甲袂晓答应伊啊，这个王啊太冷啊，见问物件见人袂晓，见问物件见人。伊会博甲人三摆，人袂讲做一下，所以这个王啊，真正明，这叫考虑在讨论这个佛经的在来，无人会赢伊，像一直想考虑这个经，所以第这边就是安尼啊。佛，咱会点声，咱的佛人有一回伊有看到伫天顶的，伊有看到这个两个人，这个两个人就是。伊人有下愿讲啊，白日伊人要来烧卜话，伊讲看到这两个人，伊讲我离开世间过了500年后，这两个会落来世间，会来传这个佛经的再来。所以他我要讲个故事互人听。在伫印度，佛离开了世间，这个 Greek 的。国家拍入来印度，迄边伊人拍入来印度咧，伊人叫伊人家己是Yonakas，这个Yonakas啊，正是 Greek 的人来，这个 Greek 的人啊，伊住咧所在的位啊，会使讲真正兴，迄个福建人是真正老热，这个 Greek 王啊。伊住伫遐边的时，伊做一个王，伊渐要安怎做呀？伊自己敢要找一个高的人，要来问，要来卜话，甲这个看一赢伊袂。伊个故事是安尼，较早一个佛叫做布达加萨巴的点声，有了一个暗。这个暗啊有一个大和尚，甲一个沙弥，这个有一吨的300大伫暗的位，烧几吨了，无人来拔。所以这个老和尚看到这个300无来拔，伊叫伊沙弥讲：，他等你若是做咧工过了，这个垃圾的物件拔起来去倒迄间。这个沙弥啊，囡仔伊无虾米。但无听了，慢了久咧，回想佫看到，我甲你捡这个物件，了你无捡，老豆教伊，伊佫原在但无听，
咱这个会上，台湾咧，我看到个无扣，伊讲伊第三刀，特别讲伊第三刀，伊爷咧操手拍这个沙米，所以啊，我假如扣这个300，安怎都无扣。咱伊爷这个操手拍这个沙米，这个沙米就拍了后呢，伊就安怎做，暗参参，了爷啦也分到个操手来拨。特别有那拨的点声点无点，这个沙米念几句话。今日伊人叫我少拨这个300汤，这个功德那是把它设起来，好啊！出世大啲世间真正猛，真正有力，像个这个日头12点安尼力安尼坐，伊有那拨有那暗念。In other words， 伊系愿，讲后过后我出世会猛个真正兴，像个这个日头安尼个。落来睇埋咧，我伊拨了这个物件，伊去啲工边要去种叶。这个长一个点声呢？伊看到咧影啲雾气，咧幸福港啊，影雾起来，起甲落，起甲落，伊看到这个影啊咧大，伊个下一个愿。今日我大妈讨讲啦，后过后我真正猛，甲真正从严。后过呢，我若是会讲话咧，逐人就要注意听我讲的话，虾米话我应该讲，我正随讲出来。我若是讲3摆，无人会答应我，这个我来问虾米问题，无人会答应我。迄个点声咧，老和尚本要去伫江边要种叶，伊就听到这个囡仔暗参参，系这个愿了呢。伊讲哎哟，安尼这个囡仔我甲伊拨这个300汤，伊就下甲安尼愿。这个老和尚本下这个愿，这个人若是下了安尼愿，白日伊要来出世做人啊，伊每个问题无人会答应，互我一年会答应伊。伊若是问虾米物件，互我随会答应伊。我要答应伊，互我唔免想着听到伊讲啦，我随spontaneous 一下呢交话互伊听。伊下了这个两个愿，这个两人呢，点无点死了，这两个去天顶。伊这个沙弥本是清气，这个和尚老和尚本是清气，所以人去天顶，天顶了过落来做人，做人了落了过去天顶。这去天顶了，两个过去天顶，安怎样点无点的时？这个那个谁呢，就是老和尚，这个沙弥呢，就是米琳达。这个即时呢，这个少年沙弥来出世做这个王，这个王是咩？米琳达，金米琳达王。在金米琳达王了的点声，伊就安怎？伊就渐做乱只出家人，是别个和尚不好，伊渐问。每个3摆不干人，无半人敢答应，敢来敢拄着这个王，伊这个王渐问的问题真正深，真正济人听了无清楚，袂晓答应伊。所以你看这个王伊就真兴了问甲答位问，3摆伊这问甲有一季，伊去问过一个所在，有了这个6个这个出家人，唔是讲咱和尚的这个，咱的佛的出家人，伊人是外道教的人，伊拄着一个布兰那加萨巴，伊是外道教，你看这王安怎问？伊问讲加萨巴，这个世界是最管的，这个加萨巴就讲这个世界就是这个地球管的，这个王就讲。是若是地球管，虾米事有个人做唔对了，就拍落伫无间地狱。到伊来出世无间地狱，若是如讲地球管，虾米事伊就要来去出世伫无间地狱。无间地狱唔是大致这个地球，伊是 different concept。你看大致这个
无间地狱啊！你看有个人啊，算技巧会大，像咱的这个萨利布达这个德瓦达达，是吧？一做好佛啊，伊要上好佛，了伊要抬死佛，未来你看伊落地狱，伊上古几哪技巧会大。来讲安怎若是这个这个世界是和这个地球管，安怎人会去到无间地狱？到伊无间地狱，这地球未管伊了。是安怎样安尼？按这个加沙巴在听到这王梅安尼样，伊讲这个真正坎坷，绕啊，真坎坷因伊，所以袂晓因，到你袂晓因啊，你想安怎样？伊就过去找个别个，伊去找第二道的就是麦加利，按这个麦加利伊讲啊，麦加利啊，这个世间人若是做有讲好的功德，甲无好的功德有无？咱你看这个麦加利讲人，正世间是无讲有好甲无好，人若是死，伊正着死了伊个出世，伊若是讲伊是 Brahmin， 伊死了伊个出世做 Brahmin， 伊若是今日做生理人，伊死了伊个才出世做生理人。伊无讲啊，有臭因果拖落地狱，也是好因果可以见顶。伊讲无即个物件做一个。咱如若是想讲，按照这麦加利会讲安尼样的话，咱这边要想看，这麦加利啊，伊古时古早伊是坐神，坐甲伊趁着入甲这个第四个迦那，第四个迦那伊去出世一个主妇叫做阿三亚萨达，就是讲一个人若是去出世。伊甲搭上姑呢，伊无一个正神。你到大乡边的时候，你上啊一个茶头山布拉玛呢，甲了是一个上姑。这个上姑若是讲啊，思想来扑起来，噗，伊无治了，伊来出世做人。这个麦加利故事本是这安尼个神，所以看到啊，伊故事啊无半项。伊是做叫做阿三亚萨道，未看到、未听到、未味到、未担到。今日呢，伊就肯定就离开了，伊今日来出世做这个麦加利。伊看到啊，真实是无半项。即是我来出世做人，我名做麦加利。我都无讲有好的因果甲无好的因果，我住伫一个所在，毋知半项，噗，我今日落来。所以你来看，因麦加利一样相信讲，这是讲对见安尼样。所以这个两项，你讲啊，到你若是讲安尼样啊，你讲啊，无影有因果，好的因果啊，要互你去天顶；无好的因果要拖你落地狱。到若是安尼，你讲啊，今日若一个人，伊若是做古理，伊死了，后过伊讲要出世做古理个，因为这个甲了是正对的，人讲 predestined 了，正对是稳安尼样。伊讲到若是安尼，下无我问你一项，今日那一个人啊，若是伊做毋对，我夜到剁伊手甲剁伊骹，听伊做贼。对伊做贼了，我夜到剁伊骹甲剁伊手，剁了伊骹甲手，后过伊个死个出啥物？正对伊出世无骹无手的人，有无安尼样？这麦加利过掉出来惊惨啊啦！来骹甲手剁了，我过来出世，个无骹无手，伊说毋敢答应，毋敢答应，然后都是个讲，你看啦，我讲安尼话呢，伊袂晓答应，所以两三项伊这六个这个叫做家主，伊问甲了，问甲淡摆，逐人讲，哎呀，这个王所问的物件，真正坎坷交活，无半人敢应的，无半人敢应啊，未来安怎做？见月光的时，见问伊这个保镖，伊讲，今日你看月真啊光，搭落一个强人，我要来问伊，要问这搭这个这理政这个教会数，无半人讲，and then 伊这保镖哦，无一人讲，because 咧王啊过头搞，点要查考人过头上济，所以你看伊未来这王讲啊，哎呀，全印度。拢总干了无一个会用的圣人，无一个会用的回销，干了拢总是未晓半项的。
伫即边啊，伊就讲啊，到底我要找到落一个较会。安尼渐渐伫找到差不多12年了后，伊才讲啊，即个世界上啊一大吨的即个册，无了美的空壳来。伫即边啊，就是啊，淡摆买来啊，即圣经个了唔敢大伫福建，拢总去伫山坑。佛教的点声有了回响真正济，恁若是听看真久啊，有讲即个经啊，查某安怎入来做尼姑？佛教的点声，不达讲啊，到500年离开世间啦，回响地位真正济。特别有的人袂讲经的，真来路的啊，你安怎读安怎搞四个罗汉，你叫伊听经，伊袂晓听。所以到伊袂晓听了，我真正济回响，伊人讲咧，伊有心动力，但伊袂晓听。佛教的点声有一吨的回响，是差不多真正济回响。大伫即个音乐喜马拉雅大山，大伫咧山边的位，真正济回响。咱有一个回响名阿萨古岛，即个人是四个罗汉，咱伊大伫大山的位，伊听到即个王渐渐去乒乓个人声。世间无一个会答应我问的问题，即个阿萨古达就想，哎呀，安怎罗汉你安尼济，无一个会听经互人听，所以安怎做？伊就是讲真正拍算啊，再问看，你人会想有无会讲落去甲即个王去甲伊答应，啥佢challenge啊，即个讲佛理。无半人敢去，无半人敢去了，渐无渐这阿萨古达，这阿萨古达伊有行动力，伊一啊，伊讲行咱拢总来去天顶，then 大伫天顶位啊，有一个红公名做马哈舍那，这个马哈舍那后过要来出世，做一个大的罗汉，这大罗汉了，这个那个舍那有了这个把握，通来。考虑甲即个王，噗，即个鬼神，即个鬼墩的即回响，拢总飞去天顶，就飞去天顶啦。天公看着，哎哟，今日你看安尼即回响来，天公本身行去，去接受即回响。咱天公问讲，你人今日来伫即边有虾米意思？这阿萨古达就讲王为王，伊人叫天公做王，because天公大伫咧天顶做王呢。王为王，大伫即边天顶啊，有一个人名，伊摊啊做红公，叫做马哈舍那。伊前较久有许愿，讲后过若是即个米林达王来啥讲来透露即个佛经。下无叫伊落来出世做人就对，咱天公讲，即个米林达马路再落去出世，即世间的位，马路去出世做王，咱今日就知伊讲到若是安尼呢，人家先那大伫大陆，所以即个天公带一吨的回响去找那个先那，这。阿萨古达呢，甲即个回响，拢总甲天公考看即个回响。那个先那伊讲落啦，去世间去出世做人，伊卖头一道解讨叫伊出世做人，伊卖；第二道讨个卖，第三道阿萨古达讲，伊讲先生啊，大伫世间啊，一个王渐渐看轻这出家人，渐渐问话问甲无半人会晓应。下无你就拢落去来去出世做人，你有了这个把握，会通去考虑甲伊，三摆互伊相信佛理。你讲倒骹手啦，这个世间的佛经看啊黑暗，非常会晓坐禅，谈了四个罗汉，特别袂晓听这个经互人听。after that 伊听了讲好，安尼我就落来出世。到我来要来出世，就是安尼，就听着讲伊要出世，就拢总的罗汉，甲了拍飞落来世间，就落来世间了后了，
这那个先生有偏讲啊，我要来斗卡手，所以就落来，到个一个点声，伊到个点声了，伊落来要来出世做人的时，这那个先生要来出世做人，and then 佛教的点声，伊来出世。落来要来出世做要做未做人嘅点声点无点这个萨古达梅在回想，咱这个一吨的回想去天顶呀，到落一个无来无对咱去，and then 伊人观看，有一个，and 这个回想名罗汉呐，and 这个罗汉呐呢，他们属于无对咱去，and 为这回想要飞去天顶的点声，伊入定。你知人若是入定，咩啥物啊？伊坐禅了入定，入定伊唔知，听无着，看无着，啥物无着，and 伊唔知半行了的时啊，伊入定。然你讲，到若是安尼，达人啲因为这个佛经啲失败，and 伊个啲入定，应该伊做唔着，所以这回想。叫伊请起来，按这个你知人若是入定啊，未请的咋？特别若是隆重的会上，佛经叫伊会随请，所以这个阿萨古道叫这个会上罗汉那起来，按这起这罗汉那伊对入定的点声，伊知讲会上要叫伊起，伊起来就起来就看到这阿萨古道，按阿萨古道讲来听，你知无咱的佛经这佛经啊失败。他那人要听好的经，无人会晓听后人听。and then 今日愈甘愿啲渐啲坐禅入定，坐禅入定，你也无讲来斗卡手。and then 你讲到来安尼呢，我要发你一项物件。and then 罗汉啊讲，你要发我啥物啊？伊本是成了四个罗汉。你讲我要发你啥物啊？你啊，他那就要想啊，你就要我要发你啥物啊？你就要去一个大啲即喜马拉雅大山。有一个所在，有一个 Brahmin，and 这个 Brahmin 名苏努达拉，你就去个厝，搭日就要去讨食遐面，and 你就要讨7年连10月日，and 伊讲好啦，到那是安尼，了你会看过啥物啊？你就要去慢慢看成一囝要来入做回向。所以这个罗汉呐，和这个阿萨古道听讲，你就要啥回唔着，你就要去讨食。所以这阿萨古道这顿的回向，拢总去伫山位，and 跟这罗汉呐，搭日去讨食，and 佛教伊个囝那个先生落来出世，and 搭日伊去讨食伫这间厝啊，去讨食的时啊。唔捌一道这个 Brahmin 啊，讲一句话，拢总无猜咗嘅。and 7年10月日，无半人讲一句话，无解讲啊，你去给别位讨啦，还是无讲我人无物件通互你。7年搭过去讨，搭过看到伊无人猜伊，and 无人猜个袂要紧，有个人讲咩是啥物事？伊人 Brahmin 无相信佛教。and then 你看，搭过讨食，搭过讨无。and 你想看7年搭日，伊就去讨食，搭日这间厝唔捌互伊半项，唔捌互伊半项，佮讲口话，把伊袂使起哄。and 伊是成了4个罗汉，伊无起哄，搭日伊去。有一日伊去的时，佛教的时是7年连10月日了，即那个先那7岁连10月日了。and then 伊去的时，伊讨食，这个 Brahmin 无伫 ，Brahmin 去福建，and then 这个和尚罗汉那去讨食，这去讨食的点声，伊个宝，咧 Brahmin 的宝渐无唔捌讲话，佢自己家咧讲话，你去别位讨啦，我人这边无好路，and 这个听到了无好路，伊行走伊去别位讨。讨了伊去到福建的时，去讨食的时，你 Brahmin 看到伊，你 Brahmin 话去，你去我厝无？有，你去讨有无？有。这个人无互伊半项，伊讲有。then 这个 Brahmin 就收啲心肝，
死鬼，我有教我无，袂使甲伊讲话，袂使做虾米，安怎人个讲互伊食物件，所以伊要对去到后来问个无，有无即个和尚来讨食有无？有，你互伊虾米无？无，我无互伊半项。然马仔一听台在啲门口。啊！这天台门口来讲，私人这会上假骗话，我无互伊半项，听你讲我无互伊物件，所以来，一看到这个会上我来。昨日我问你讲，你来我厝讨食，你讲有，我无互你，有互你无？你讲有，我无讲无互你，你会使骗我无？伊讲先生。7年连10月日，我徛伫门口，无一个人讲一句话。今日昨日我来讲来的时，你无讲去别位讨，这个个唔是话咯，这个老是上啊一个个都是礼貌，叫我去别位，这个是好物件。就讲，哎哟，安尼不你讲好物件了啊！所以讲，这个非常 special 啦。有咁多礼貌呢，伊讲是有好物件了，伊讲好啊。哎呀，咁那是安尼路安尼啊，你即个特日我来啦，讨我好你食。所以特日伊讨特日去食，食了伊讲淡薄经，讲淡薄经了后，了特日伊趁食了。7年连10月日，我想你人try看做会上来去讨啊，唔通7年啊。一礼拜都讨无了，这间厝都无打交了。所以你看7年连10月日一讨，咱一谈了就是。俺迄阵是那个什么7年连10月日，俺一真正搞，伊说伊未来只在出事的点声，伊这武剑拢总出过，俺咱切啊，把你只开花，噗一支，俺咱你看天顶啊。人讲去做当未落雨，伊算有落雨。你看，就是伊这个人啊，那个先啊，伊是红光落来要来救这个佛经。你看，伊来出现这个3项好命。咱有一日伊来讨食，伊这讨食的时啊，伊阿爸真正搞，这个 Brahmin 啊，这个那个先啊来出世，伊个爸是做 Brahmin， 这 Brahmin 啊。请先生教伊个囝，伊个囝，伊把你到天顶把你落来，教伊这个婆罗门的经3本册教，伊3本册读了，伊bài學去。伊个囝，伊把你到天顶把你落来，教伊这个婆羅門的經3本冊教，伊3本冊讀了，伊bài學起來。伊唔使看冊，伊會念幾本。得念幾本了後啊，伊家己講，又未趁到蝦米物件，伊講 empty， 空嘅物件，無好嘅物件，無半項。伊講即個 Brahmin 嘅路唔對路，伊安尼啲想啊，嗰個羅漢啊，大啲喺邊啊，9點聲要來討食嘅點聲，伊本會用心動力聽到即個。那个谁那啲念讲啊，这个印度教已经是无完满，对伊就安尼了啊，伊就咧点声出来讨食，这就讨食了时啊，这个囡仔就那个谁那就看到这个回上来，伊看到伊真样欢喜，the Brahmin no one ever, it was all because of everybody. So 这搞到这个那个先生就讲话耶，这个那个先生讲话你会少听。伊讲先生啊，先生，到底你是虾米人来啊？你穿了黄衫，你头壳无打黑，你伫行呢？你是做虾米来？你是虾米物件来？咱这个罗汉那就讲啊，伊讲我是一个出家人。我離開了世間是出家了，出家了咪蝦米賣？咱這囡仔講，蝦米你叫做你賣？這個
那个是那只讲，我人出家人呢啥，世間嘅物件我人放去甲我人買，而我人嘅日呢就是關了咩啊？關了我要掛我貪錢痴，我要離開了這個苦海。咱這個教這個囡仔佢講，先生，哈咪事你就要起來頭毛骨干嘅樣啊？咱這個羅漢那就講。頭毛是無好嘅物件，因為有了頭毛啊，人有了這個16項嘅苦，伊就要煮嘅頭毛，伊就要洗嘅頭毛，伊就要下油，伊就要shampoo，伊就要garland，有當時要插淡薄花，伊個就要用香水，伊個就要用一個米油啊，像伊人叫人家抹這個油啊，米油啊。伊個就有當時頭毛白，伊個就要米伊有當時頭毛長長，伊個就白 ribbon，伊個就用沙色，9點聲伊就要叫barber，叫這個剃頭嘅人來搞伊頭毛，伊就要吸伊煙，有當時洗骨頭，伊怎樣？自己講伊頭毛若是綠，伊激心，差唔多我頭毛直直綠。你看，有當時人做伊激心，伊撿個頭毛，扳個頭毛，有人起風撿頭毛，扳頭毛。真一這行到了這個頭毛嘅苦。後面上你就穿這個衫，呢個衫就要有嘅衫，無穿白行衫。講，這個我人穿這個假絲，所以我人若是無穿假絲，我人穿花衫。我人會這個貪有了這個5項，目睭就愛看水嘅花，耳愛聽人講啊，你花草水啦。咱平常有個人咧上句啊，有衫有味嘅，你味啦，啊你有香水是無？你個衫安尼香，無在叫有個人啊望啊，你個油嘅真正爽嘅，這叫做5金嘅物件有。伊講這個物件。若是你有了，你漸漸想買，真係 special，但係我人穿假絲，後面本無拍插，日呢困本是安尼，天光本是安尼，去食蛋啊本是安尼，攏總是一條嘅衫爾，真係清氣。然後安尼講，你會曉這個地位未？這個會想講，我會曉地位。我會曉地位，甲我會曉念嘅經啊，真正 special 嘅經，無人世界會曉聽嘅經。伊講你會教我未？我會教你，但係睇下你人教我好無？睇下唔着點聲，睇下你我哋討食，伊討這個會上，伊去啲灶骹，伊做一物件，互這個人食。後頭食了講啊，睇下你食飽了，教我好無？這個會上講，睇下我未教你，你垃圾也未清氣，你就要來除了無大血，除了換衫燒一界，了把你我才會接受你做個細囝。你像這安尼呢，伊就講安尼，伊走去講個阿爸甲阿媽聽，阿爸阿媽，這個人捌嘅經啊，特別嘅經啊，較贏過這個偉大嘅經啊，都攏互我。穿假絲，穿無大血，了對伊去學了這個功夫，伊嘛隨因，你還沒說伊嘛想講，我驚安尼搞，伊若是聽了啊，伊只會曉了，到伊會曉了呢，伊過來偷到對做在家人，伊講啊，伊嘛講好啦，你要去出家做和尚，會使出家，特別到對來啦嚇。所以就去了就係佛教點聲，這個囡仔7月10月日啊，對這個羅漢啊，就做了羅漢啊，落去了後，這個羅漢啊，帶伊去啲走啊，帶伊去啲咧咧山邊，攏總係非常大啲響邊，佢大啲響邊，攏總係想再講那個先啊，做沙逼了，歡喜，要來白日要來。鋪路加這個昂，大人歡喜，因為天公，因為大啲天頂 drama，
拢种红光打手，安尼虾米事教你点声，这个人要来成了，要来成功，所以直直学这个叫做论藏经阿毗达玛，而且论了直直教，先生罗汉啊直直教伊论藏经，教到尾来伊20岁，教到20岁了后。这个那个谁呐？伊人接受伊受大戒，受大戒呢227戒。后头受了这个227戒 ，still 你个原在去对罗汉呐。你去对罗汉呐的点声，有自己一样去讨食。而且那个谁呐，大伫后尾伊先生行伫头前去讨食。你在伊做马路在做这个。受大戒 ，and then 伊安怎想？伊讲我先生未前未先教我论藏经，阿毗达玛来论藏经，伊是真正讲应该咱要教人教较浅的啦，说单单就好啦，说单单咪出经就好啦，咪属于未前未start，安尼坎坷的经，阿毗达玛的经。伊安尼啲少年啊，伊讲我先生实在是戆，无虾米搞。伊先生就听到这安尼啲行伫头前啊，伊挖头起来，那个先啊，你四山笑虾米？哎呀，我啲少安尼伊会知啊，惨啊啦！就知啊，你讲我戆，我今日教你说经是特别的经。and then 你他那做唔到了 ，and then 伊讲到安尼你大人我忏悔大人好笑我无罪 ，and then 就到安尼呀，好啦，你笑我无罪好无 ？and then 这个到了是安尼你安怎做啊？伊先生讲我无笑你无罪，到你若笑我无罪，你他那你安怎做啊？他那你就要去一个所在，你就要去一个所在，你就要去找过一个师傅，这个师傅呢，你去受瓦萨就是免伊个啥我人他那未瓦萨，July 7号去我人受瓦萨，连你说我人受3个月的个瓦萨的戒，这瓦萨的戒了我人才。6月15我人入瓦萨，7月、8月、9月，9月15甲10月15，这个月这个暗暝天一日，伊做格丁啊，上格丁啊，所以你就去这个所在，去这个所在了，你就要去就要讲我要找这个先生，我要受瓦萨在这边。咱你要去这个所在点啥呢？迄个先生讲到因为，你若是去教的时候，你就要讲，我的先生叫我来拜候你。and then 伊若问讲，你的先你虾米名？你讲我的名是那个谁呐？但我虾米名你知无？你袂使讲，你是直接来，你就讲我的先生捌你。安尼就好，你讲是人就会笑，你说安尼伊人想讲都唔使讲虾米，我先生捌你是虾米名，袂使讲，所以人讲我先生捌你。所以这罗汉就去这个所在，我等你hermitage back for food， arrival， 你去拄到这么一只是。阿萨古达，这阿萨古达有机会，伊带这隆重的会上去提顶，你在去教阮边的时，伊讲先生，我的先生叫我来受瓦萨伫这边，你看这个阿萨古达讲好，去收了捌，带了物件收伫迄边，收了后你看，达日，咱有这个做沙比安尼，伊毋是沙比，他那是做回销了，特别是junior回销。你看，伊就要供养伊个先生，他那阿萨古道是伊先生了，伊来到这边，伊个工课啥物啊？达日，
伊就要扫地，伊先生的所在，扫地了就要找一个茶囝，伊人叫人家摕来吐喙齿，and then 伊有水就要换，这个三项伊人做 junior 的少年的会场，就要做款待这个老会场。and 你看那个先那大日安怎做扫地，换这个喙齿的吐喙齿的清的茶 ，and then 第三项换水。and 阿三姑家安怎做？阿三姑家入来摕这个水掂起甲 ，and 这个地扫了，伊本到底摕来扫 ，and then 你看，伊做上到无踩做一个，扫地伊本过扫，这茶出喙齿掂起甲 ，and then 伊扫地，自己去做，马在那个先那个扫，他正对来伊掂起甲，伊做，大日。这个三项一定要夹噶了，2日、3日、4日、5日、6日、7日，啊，这7日后了啊，伊看这个人啊，真正乖，无讲啊牙咯，按照我扫了如果扫，按照我下路茶好好的，按照你掂要夹，你家己摕茶，然后后面是，我换水如果掂要夹个水，按照安尼样，伊无，你讲啥物啊？伊是学生啊，袂使先使讲，所以你看有一个会上啊。伊人若是要去拜后先生，有时先生做来路的物件，他们说要看你会吞论的。按天啊，做人啊，先生来嫌啦，你袂使做呢，袂使做呢。你看学生万了顾去后面一走，所以这个就是讲，迄个人无迄个现金，嫌咗淡薄呢，伊去后面了。所以过了7日后啊，这个大波就那个先啊大点点。啊！这大点点了后呢，伊知讲这个囡仔9月乖，安尼讲好，你会使收瓦沙伫这边。啊，对收瓦沙的时啊，收了瓦沙3个月了啊，伊就要有一个叫做达纳，伊叫达瓦纳达纳。安尼讲这个3个月的瓦沙了，安尼有一个查某，渐大日去款待这个阿萨古达。好一个查某呢，使讲这个话晒了，伊讲互这个阿萨古达，伊讲先生，几个会上大家路，然后伊讲2个，我一个，甲佫一个那个谁呐？来讲马仔我请做 house 单啊，你人2人来食啊位。这个阿萨古达讲好，马仔一起，跟那个谁呐2人去。在去到后了的时，伊人食，啊，这食了后，逐个食饱了啊，逐个是有叫做 Thanksgiving， 但面上你都互我打哪了啊？应该我啊袂，对的是我讲淡薄经，这个经是叫做 Thanksgiving 的经，then 啊，这阿萨古达啊，伊是4个罗汉，伊知讲今日啊，这个那个谁呐，会看到1个罗汉。then 啊，伊后头食饱了，伊讲互那个先仔听，今日讲感谢经是你讲，咱后头咧伊带去伊做一堆，then 剩那个先仔甲一个查某住伫厝，但这个查某啊，伊渐听阿萨古达真正久了，这个查某的现金交入用交入领，这个查某讲，互这个那个先仔听，万岁，我是一个老地主来渐听经真正济。今日你若是一看衰命，那个先仔一个少年微笑，所以袂情袂讲啊。今日你要讲的经呢，讲较深的经，互我听。then 这个那个先仔也知。所以那个先生讲的经是叫做论藏经阿毗达玛，伊直直讲，按照人买来直直按照训练，甲买来谈就4个罗汉，按尼去讲呢呀，2个人谈1个罗汉，这个查某听经啊谈了1个罗汉，那个先生直直念的经，伊本谈1个罗汉，就谈到1个罗汉呢，伊先生对去厝了啊。就猜讲，哎呀，这个社子拍到2只鸟，then 伊住伫个
到底伊出家讲 wonderful 沙度沙度沙度，今日那个先那讲经啦，两个人谈一个罗汉，and 这个那个先那谈了一个罗汉，这几行一个谈和这个查某谈了一个罗汉，所以到底这边你再讲啊，伊只要搞伊地位。Then after that 人伊轉去，就轉去了個時勢學老伊，啊到學老伊講啊，因解如果都要去一個所在叫做阿蘇加北，而且阿蘇加北是住，但係我講你聽，這邊福建無講，2360年佛離開世間了，這個世界佛正愛拉散，and then 這個咱哋這阿蘇加王，伊去一個所在叫做阿蘇加北。and 大啲巴達利普達也是真正遠，離這個伊人大嘅所在差不多600-700幾條。and then 這個就是這阿薩古達講嘅這那個是哪灘，應該你去找過一個會上 ，and 這個會上你就去找伊 ，and 伊嘅加入蘇丹達就是正佛嘅經了，唔是阿比達瑪了，你去找伊。and then 這個伊講，哎喲，600-700幾條了，我把你這個小人家，在啲半路俾人去拖車。and 你看伊人談了4個羅漢，伊人會知有蝦米個，但伊講啊，你唔使煩惱這個食，接落來有人互你配甲牛奶3倍攏總照教。and then 伊就出去呢陣伊捡嘅物件，啊呢物件是啥物啊？是8項嘅呀，一個筆啊，一個剃頭刀。一個拖大，一個衫，一個三卡底，然後搭白水，這個加了這7項物件啦，拖大攏總交了後，伊講你唔使煩惱嚟食，啊你行無就遠啦，伊拄到一個 Brahmin，而這個 Brahmin 啊，是要去這個所在，要去到這個這個叫做八馬嘅位，600-700幾條，或者呢牛車人講啊，你站坐啲個牛車，無要緊個牛車幾200噸，and then 伊會講 ，Reverend，你做和尚，你會曉佛經做無 ？and 這那個先生講，我會曉阿毗達瑪 ，and 這個看牛車人，這裡是頭家來，講你會曉阿毗達瑪，我本是阿毗達瑪嘅學生。and then 伊人兩人直直講到尾來，伊人到到一個所在，600-700幾條啦。伊講啊，bản地這條路是要去這阿蘇加嘅邊啦，我要對外所在。and 這邊伊人分開，and then 伊講我聽講 ，wonderful， 今日你講來到這邊，我睇拄着一個先生是真正大嘅福氣。Kapila siya, sila Dhammarakita, thana sila beta i hukkenge, sila kya hukkenge, Dhammarakita khwa i si siya gao, and dalam sila na lagweji na sila sutanta ito hoy takalyaw, and i takalyaw i longchong eki, lang eki sa ananda na, hami ni kya jibe ni kya, i to photostatic mind, i ship siyang kila i chay kalyaw. and then 這個先生講我聽，after 伊會記了啊，這先生講啊，那個先啊，有人啊過牛無通食着牛奶，但係你搞嘅人，你過牛就要通食牛奶，意思啥物啊？有人過牛，伊無通食牛奶啥物啊？伊是故意來，伊過牛，但係佢通着咧幾塊錢嘅錢攞呀。到你若是過牛奶，攤在牛奶過牛奶，蝦米解了？等於你是主人，所以講嘅學生聽，你就要拼到3擺尾來，你真是攤着嘅人。and then 忽一名伊土司結善 ，and 忽一名伊攤了4個羅漢 ，and 這攤了4個羅漢，天頂將大手，Brahma 大手，and 就大手落去係咩啊？就聽講哦。伊談了4個羅漢 ，and then 即係會上聽到伊就談4個羅漢，and 伊人嗰度有行動力，攏總發。
Sadu Nagasena Thala Sikolohan. And then Tatale Shibangkong they came like and look one it was the Patna Chapter Lakpak Chipaki to Pop Ipoiki Poiki Choja Huisiang Long Chong Singa Sikolohan and it took out him Tatalang Quate Tatalang Chingang Huahi and then Kauka Chipping to Sikong Tatalang Kong wonderful look at it like it and look Tanya Chilemika and Kai look at it Tau Kachu Kiwalang and Chile Naga Malinda on a Jinja Choluan. Now look at it come then Chile Nagasena Kong Mtangkong Nagas Mtangkong Chile Melinda on a Tong India on la Muiwa Pokwa Hamimika. I'm ready. What just EP Kiwalang like Pokwa Kawa. And 嗰啲出邊就是講舊出邊就插到七點正啦，話講舊出邊，你再講一談咧四個路行，你嗰一道我哋講嘅時呢，你看一撇一行 ，and after 一撇一行，你看伊個 stages，按照一提高 ，from there 伊會講啊，直直去一談咧四個路行，所以我舊出邊為止，所以我睇下講啲已經就是叫做 introduce 這個 Melinda question，Melinda 嘅。Bunte, then after that 我哋聽，已經好多人聽，所以到這邊一點鐘啦，咱來回向，來回向，一當命啊，都能好到，สุขิตา hontunya tayo, 一當命啊，都能好到，สุขิตา hontunya tayo。Idang niya tinang hutu Sukita hontunya tayo Itawata chamhehi Sambatang punya sampadang Sabi dewa Sabi satta Sabi buta Anumodanto Sabda sampati siddhya Bhavatu sabda mangalang lakantu sabda devata Sabda buddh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Bhavatu sabda mangalang lakantu sabda devata Sabda dhamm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Bhavatu sabda mangalang lakantu sabda devata Sabda sangkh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ลองจง平安